高温是会呼吸的热，它活在我身上的所有角落。七月的31天中，高温日就有24个，而这一周更是天天在38到39度之间，这是一种怎样的热呀？连日来，不少网友尝试了烈日煮蛋烤肉，以形容深沉的这种热。东方网记者今天在某大楼的4楼平台进行烈日烧烤，短短20多分钟，培根煎蛋、黄油烤虾、香煎肥牛等菜肴都已在超过50摄氏度的环境中被阳光烤熟。左手拿开，这是牛肉片。火锅小排。牛肉片就是牛肉片，就肥牛呀，就是肥牛呀。对，这个是一枚虾仁啊，我们把这个虾仁从当中把它剖开，一下啊。把它按压一下，压平。好，现在看一下，好，虾仁已经就位了。这枚鸡蛋是我们刚刚从这个超市里购买的一颗，这个有机蛋啊，据说是，还是比较品质比较好的这颗鸡蛋啊。我们现在先把它敲在铁板上面，看我。好，这个就是烤了接近20分钟的一片这个肥牛，大家来看一下。那种什么生存大考验，真是啊！从口感来看，已经不是半熟了，至少有7到8分熟了已经。我们现在再看一下这个虾仁啊，看看我们这个虾仁的状况。虾仁很明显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现在这个虾仁的肉呢已经反白了，已经反白了，跟刚刚那种灰色的生的状态呢完全是不一样的啊。我现在就来烤，也来尝一尝这个已经烤了有10分钟以上的这个虾仁，尝一下口感啊。目测来看，这个应该是至少有6、7分熟了。我现在来尝一下啊。有50%以上的这个熟度，口感呢和我们平时吃的这个清炒虾仁很接近了，已经看到吧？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，鸡蛋已经成一个凝固状了，已经。和我们平时吃这个温泉鸡蛋的这个形态基本上是一样的，啊，也就是说，在太阳光下面，在我们的这个一些路面上啊，或者说在我们一些金属的一些表面啊，做这种烤鸡蛋的这种实验，啊，我们今天也来重复了一下很多网友的这个一个实验，或者说很多人的一种假设啊，看来确实是能够烤熟的。海陆烧烤总会的实验，也就是呢，把我们刚刚那些食材呢，全部都放在这个锡纸上面，放在我们这个地砖的地面上面，也就是和我们一些人行道比较接近的这样一个地砖的地面上，做一个总的试验，看看这些食材究竟要过多久才能够在这样的一个太阳光的下面来烤，来把它烤熟。好，各位网友。经过了大概半个多小时，在这个高温以及这个阳光下的炙烤啊，现在我们又来到了这个，这盆烧烤的这个旁边。现在我闻闻啊，有一股香味儿，烤出来的香味儿。然后呢，每种食材的情况是怎么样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首先我们来看这个鸡蛋，鸡蛋呢已经是基本上是处于这个凝固的状态了啊，全部都已经烤的。贴在这个烤盘上面都已经凝固了，然后呢，这个虾仁呢，也是的，肉已经翻白了，虾仁肉都已经翻白。这块牛肉我们也可以看见啊，非常直观的是水分都已经被蒸干了。虽然说这个肉的这个熟的程度啊，可能也只有半熟或者到6、7分熟这个样子，但是基本上我通过我们刚刚的这个单独的测试啊，这个也可以是比较嫩的，也是可以吃的。此外呢，这里还有一块培根煎蛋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这块培根的肉呢也是一部分也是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有两部分，一部分呢是偏白的，一部分呢是偏红的，也就是说在这个高温的这个炙烤下呢，它至少也有3、4分熟也是有啊。好，那么通过今天的这样一个测试呢，我们最后得出一个结论，也就是说在这样一个环境温度高达50几度，甚至这个地表温度有6、70度这样的一个环境下面啊，把牛肉啊、虾、鸡蛋这样的一些食材烤熟
应该不是问题，只不过呢是时间长短的问题啊，问题在于这个时间的长短。所以说网上现在盛传的一些啊煎蛋啊烤肉啊并不是神话。我们日常呢在这样的一个热的天呢，真的是可以说在阳光下面我们可以一起吃一顿烧烤。